在大家的印象里，似乎大部分民航客机的气动外形都差不多，无非一个滚筒型的机身，以及两侧的机翼。只不过有的飞机是双发机，有的是四发机。三片式的平尾以及垂尾也大同小异。这也难怪，毕竟在波音负7071954年首飞并奠定了现代喷气式客机的同体机翼的构型之后，就很少有公司敢进行大刀阔斧的改进了。至今，对飞机构型的改进仍停留在改变翼型、加装一稍小翼、优化风挡形状等等小修小改上。然而，航空工程师们并没有放弃对喷气式客机构型进行探索，各国的飞机制造商都推出了自己的验证机项目。譬如美国波音公司就在2004年开始了 X-48B 无人未来客机验证机项目。中国虽然在航空领域起步晚，基础相对较薄弱，但是航空装备制造干系重大，因此在喷气式客机构型上也一直在努力。就在2017年，我们做出了中国对未来客机的第一步探索灵雀 Sparrow 系列缩比验证机。为什么大家都爱翼身融合体？大家可以很容易就发现，不管是美国的 X-48 验证机，还是中国制造的灵雀验证机，其机翼与机身的连接都相比一般的客机圆润得多。在航空领域，这被称为翼身融合体 Blended Wing Body 设计，下文中简称为 BWB。 那么，这样的设计究竟有什么魔力，会让中美两个大国的飞机制造商都趋之若鹜呢？传统的同体机翼设计拥有比我们想象的长得多的历史，最早甚至能追溯到1920年代的德国容克三发客机。其能在喷气时代沿用至今，其实主要是由于技术较为成熟，规则的筒状机身便于加长、缩短，为客机的家族化提供了便利。在航空界，差20座的飞机甚至就能单独分出一个新的市场需求。然而其缺点也显而易见，机身承受了绝大多数的载荷，却产生很少的升力。翼根处的应力非常集中，必须在翼根设计一个极为坚固的中央翼核结构，由此带来巨大的重量增加。人们一直在研究更好的解决方案，而 BWB 设计就是其中非常优秀的一种。BWB 设计具体指的是以加宽的筒体为基础，机翼在翼根处圆滑地融入机体，在外观上浑然一体。机翼与机体没有明显的分界线的设计，整架飞机看上去会短、宽许多。在战斗机上 ，BWB 设计被采用也已经有不短的时间了，但其主要作用是在于降低阻力，使蒙皮更加平顺流畅，更符合跨音速面积率。而在民航飞机上，这样的设计相当于把不产生升力的筒体藏到了一片更加肥厚的机翼当中去，不仅提升了整机的升力系数，而且改善了应力分布，在经济性上比传统构型要好得多。对于300座以上的客机，采用 BWB 设计甚至可以降低油耗45%以上。实际上，BWB 设计内部还是区分机身和机翼的，只不过外观难以分辨，至少制造起来成本可接受得多。二行不似神似 ，X-48B 与灵雀的跨国 PK， 可能有细心的读者已经发现，虽然两家公司的验证机都采用了 BWB 设计，但是它们的外观看上去并不相似。X-48B 看上去更科幻，而灵雀验证机与传统客机相似之处更多。首先，两者的翼面数量就不一样。X-48B 是没有尾翼的，而灵雀验证机却有一对呈 V 型的尾翼。X-48B 的设计被称为无尾设计，这是一种较为激进的设计。
未来的民机要是采用这种构型，就要依赖于更先进、稳定的飞控系统才能安全的飞行。取消尾翼可以大幅降低阻力，但同样会加大操控和保持航向稳定性的难度。虽然波音的工程师加长了一稍小翼，使之具有了一定的垂直尾翼效果，但是尾翼依然是无法完全被替代的。而灵雀的设计被称为 V 尾，倾斜的尾翼可以同时保证和控制航向、垂直方向的指向。同时，相比传统的3片式尾翼设计，能够减少尾翼在来流中的浸湿面积，省去约 30% 左右的阻力和重量。相比于无尾设计， V 尾是一种更折中的方案。同样的设计也出现在了中国的军贸明星产品彩虹负5无人机的身上。从结果上来看，或许有尾设计现阶段还是更符合民航飞机的选择。在2012年 NASA 的环保航空计划 Environmentally Responsible Aviation 简称 ERA 中，波音公布了自己的中期未来民航技术验证机。可以看到，波音已经把 X-48B 上没有的尾翼又加回去了。其次，两者的发动机布置的位置也有所不同。灵雀选择了把发动机吊挂在翼下，而 X-48 选择了发动机上置。前者是比较传统的发动机布置方式，由于升力会在机翼上形成一个升力矩使其弯扭，而在翼下吊挂一个发动机正好可以平衡这个力矩，减小结构重量。因此大部分大尺寸的民航机都会采取这种布置方式，后者则是一种理念更为新颖的设计。发动机上置使得飞机机体成为了发动机噪音的天然挡板，能大大降低地面感受到的噪声。然而，其缺点就是在飞机大迎脚进近时，发动机却可能由于机身的遮挡，导致进气不足，算是这个布局的一个小缺陷。除了这些方面以外，这两架验证机的设计思想、验证技术也还有诸多的不同。比如 X-48 的起落架不可收放，而灵雀的起落架是可收放的。这种不同是令人可喜的，因为这正说明了中国制造是善于找到适合自己的发展方向的，既没有盲目乐观，也不妄自菲薄，而是脚踏实地验证和运用自己所需要的技术。未来客机真的都是一身融合体构型的吗？ BWB 设计优点很多，但并没有在民航领域得到推广，这是为什么呢？首先， BWB 飞机在机舱布置上难度比较高，传统客机的座位是一列列的，即使是最大的飞机，经济舱乘客距离过道也不会超过2个座位的距离，舷窗也能保证机内的采光良好。然而，在 BWB 飞机上，机舱的宽度骤然加大，大量的经济舱乘客需要坐在中间的位子当中。试想一次10小时的跨洋航班，你大部分的时间都坐在低矮机舱的中间，这体验应该没有人会喜欢。而且当遇到险情时，中间的乘客距离逃生通道实在是太远了，不仅逃生效率低下，还很可能会引起机内的混乱。但你也不要以为坐在两边就会很舒服了，飞机在空中是需要做机动的，一旦飞机需要做横滚机动，坐在最两侧的乘客距离中轴最远，体会到的加速度也更大，这样被甩来甩去，如果不系安全带，头都有可能撞到天花板，显然也不是什么美好的体验。其次， BWB 飞机对于机场的设施也是一个考验，比如大家坐飞机时会走的廊桥，在 BWB 飞机上就很难实现。机场的滑行道宽度、调度系统、上置的发动机检修也都是大问题，可能为了更换这些配套设施，
增加的成本就会完全盖过飞机本身所节约的，反而得不偿失。总的来说，虽然 BWB 设计省油、降噪的愿景十分美好，但是短期内，我们是不太可能看到 BWB 飞机真正成为一个实用化型号的民航客机出现在市场上的。结语：灵雀验证机项目是一个里程碑，标志中国未来民机探索正式进入了飞行验证阶段。不过，灵雀验证机虽然很美，但大家还是要明白，它并不是真正的一个客机型号的缩比验证机。以后，虽然我们很可能不会看到和它相似的飞机，但它的价值绝不会因此而打折扣。或许，在以后某一款中国制造的大飞机上，就有它曾经验证过的先进技术，这也正是它的使命所在。